吃饭时让人讨厌的行为：吧唧嘴。你能不能别跟你嘴了嘛？就是想把你们跟对象打起嘛。 吃饭时让人讨厌的行为：吃一口又丢回去。咦，太甜了，好吃。咦，太咸了，保护。全部这一个都让我吃嘛？哎呀，都是家人了嘛，没给你兴趣嘛。来不，你个喇叭是捂嘴鸡腿。来配送的家人，你不要嫌弃噻。你身边有这样的人吗？哎呀，我一发工资啊，你这里好东西了。就想背着我吃东西，是太久没整你忘记我厉害了不是？等我把这个打开，群头一定会帮他打晕。过来快点啊！这里帮我拿过来。我就不信你这次懂得脱。看来只能使用巨招了。哥，你看是我把你腰子烤去吃了。哥，你看这个，这下你就没招了噻。真香！哎呀，请有钱人吃饭。二总，今天很荣幸请你吃饭哦。二总吃肉菜那个碱胶蔬菜哦，是不是热菜婆婆的口味啊？我只喜欢吃蔬菜，吃蔬菜更健康。请没钱人吃饭。来，吃钱一定不请客，好给你推荐了。阳光吃你还有吃菜嘛？哎呀，鸡肉哪有煮嘛，煮的安逸噻。你知道这是为什么吗？